蒙蒂真男人系列哦。我发现蒙蒂看到某一张图片，就是类似这种，只要是美女图的。嗯。真男人啊，包着尿布就在给我看美女图啊！我教你儿子在有的没的。不是，是那个日本街头发的卫生纸吗？对不对？我本人你还看不够吗？你想要被我 hold 住 can 吗？是儿子，我是逛旁边唐吉诃德的。那怎么没找？我不知道。蒙蒂，你脚粘到什么东西？嗯？你脚粘到什么东西？这什么啊？粘到什么？哪一个漂亮？哈，哪一个？哪一个？他指哪一个？哪一个漂亮？蒙蒂，妈咪指妈咪，哪一个漂亮？娃娃。他指两次了，哪一个漂亮？我看他喜欢哪一型的。娃娃。不能。娃娃。丢掉。全部。丢出去。打我。不可以亲，骂不可以骂。妈咪说要先帮你穿裤子。哇，你看这什么？哪一个漂亮？哪一个漂亮？你喜欢哪一个？美女耶，小姐姐。爸爸。全部、喔。小姐姐。是不是我要。这全部都是。他说只有我要哎、欸。哪一个漂亮？爸爸要。爸爸要。他说全部要，这样。爸爸。专包哎、欸，专包。哎、欸，林大哎、欸。哇，懂完呢、欸。爸爸。还是这个啦。哪个好啦？那你让他自己讲。张波，啦，哪个漂亮？这个，嗯，啊，拿到东西就好吧，蒙蒂给你。你不要把你儿子讲那么色。原来是拿多都可以啊。你不要把小孩子讲这样、啊哦。不单纯美女图就对了。人家 Hello Kitty 也可以，这给你。兔子也是。这个是，你看这个也可以。啊，喂，来这个，喂，蒙蒂，这给你。想说林董，你这么小，懂得那么多。啊，很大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老婆不对，那这样他不是钱跟女人？那你再给他一个什么吊牌？我不相信那个吊牌，那个吊牌拿来，你后面那个吊牌，对，来到这里，商品来。啊，来，那这个。好 ，OK。可以吗？这可以吗？啊！他对于，给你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可能争吵，可能难过，可能失望。